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盘后的这个网络电视，我是轮源投顾张轩哦。加权指数今天小跌了7点哦。我们先来看这个大盘的一个 K 线图。其实今天它再创了一个波段新高，最高来到多少？9502。这一波的反弹，坦白讲也不算太弱哦。朋友，你看哦，你回想起过去我跟你讲的，这边见到9014是什么？半年线嘛。半年线第一波的反弹没量之后，再回来打第二支脚。我相信在前2个礼拜，我告诉大家这边是什么？攻上万点前的最后回撤洗盘，你要把握买进的机会。我相信到今天为止，这整个波段，你至少到目前为止可以验证，而且我们到目前为止我们所看的方向是对的。好，那当然。今天它的量能缩到大概只有997嘛，大概接近1000亿。其实昨天1150，今天缩掉，那代表它并不急着强攻，所以我的看法是到下礼拜的前半周，它还会再震荡或整理。那基本上，如果说就加权指数来看的话，它是站上了所有均线，也就是说，不论从5日线。这个月线或是季线，其实月线已经要怎样？已经走平翻阳，后面就是等它上来跟季线黄金交叉，那就更可确认这个波段要继续往上。然后你会觉得说，短线起涨那么多，会不会已经结束了？我跟各位讲如果说就中线的一个行情来看，是还没结束，只是短线当然没有错，你不要去做任何太过于最高的动作。那基本上很简单嘛，这条季线跌破又站上，这边把它视为怎样？假跌破。你后面短线不追高，回撤季线，季线是生命线嘛，季线只要后面你回撤的过程当中没有正式在跌破，或者是带量跌破，这个都是一个多头的趋势。所以我预计啦，下礼拜震荡拉回，它搞不好不会回来季线，它可能就是在9004附近做一个回撤。那这边我的看法是不变，还是逢低去做一个留意跟买进的一个动作。好，这个是在大盘交代的部分。那你来看今天有一档个股叫做鸿海。它填全息，更正，它今天除全息，然后你看它的表现是怎么样？要不然你看它昨天收在这边几乎要过高了，那这是它今天的涨了3.6元。如果把它还原全息，鸿海是过高的。那鸿海过高，有没有你来看？0050早就过高了嘛，它是不是比大盘强很多？0050是不是比大盘强很多？有啦那鸿海本身就是0050的一个组成的一个全指股，所以在0050创下新高之际，没还漏啦，拉回来都是机会。好，那既然我们讲到鸿海，对不对？它今天表现非常好。鸿海至少代表2层意义，更正3层意义。第一层就是指数嘛，大盘嘛。那既然它代表大盘的成分股，所以指数的部分，你现在都不用担心。后面如果说指数有风险或者大盘有风险，我会提醒大家。这是第一个。那第二个呢？鸿海代表的是什么？苹果供应链嘛。所以对于苹果供应链，其实我们之前也有跟大家提到，有一些苹果供应链，这个是新普，新普它是电池嘛，那电池的部分当然有分成 NB 还有这个苹果的部分嘛，其实它2者都有受惠，2者都有受惠，所以基本上对于瓶盖股而言，我认为既然鸿海上来了，像这个其实我们之前也有跟大家讲反向需求，你看它也慢慢的一个垫高。像这种还没有大涨的股票，你其实都可以逢低留意啦。我们尽量就是不要跟大家讲说已经涨了可能2成3成，然后再推荐给大家，这样就不好了。这个是
我们从鸿海所带出来的第一个瓶盖股，然后结合我们之前跟大家讲的反向需求，反向需求其实有几档代表股，你看这个伟创还在多头趋势，伟创过后呢，这个是瑞昱嘛，对不对？瑞昱嘛，还有呢，广达嘛，广达其实它也还在压缩整理嘛，像类似这些，我认为还是可以值得做留意。哦，那回过头来看鸿海，鸿海所代表的第二层意义就是电动车，好，电动车。那当然，因为它后续有可能会跟 Tesla 合作，所以对于鸿海而言，它应该有机会扩大在电动车的一个布局。但是我必须要说啦，因为现在引领全世界往上的电动车代表股当然是美国的 Tesla， 所以我认为在电动车的一个部分，其实你可以找一些直优的一些个股来去做一个布局的动作。好，那当然今天直接跟它有关系的就是这一档叫做茂联，对不对？它又创了一个短线的新高，你看它过去的走势哈，急涨过后整理，急涨过后整理，你看这一段跟这一段有没有像？它会不会再来一段喷出？我认为机会是不低哦。你看 Tesla 已经过高了 ，Tesla 其实它的位阶已经在这边了。好，美国的 Tesla， 那如果说按照这种逻辑性，或者是说跟美国相关的产业的个股作为基础，那 Tesla 供应链非常有可能复制这一段。那只是说，你看哦，今天的量能不太够嘛？你看它过去可以急涨的话，都伴随了什么？你看这个量一直攻击出来，它这个今天量缩了嘛？可是至少你看哦，它是突破了什么？下降压力线，所以啊，这个拉回都可以留意。好，那当然第二档就是和大1536的和大。那你有没有看和大？其实它在这一波的整理过程当中，我认为会比 F 茂联还来的强势哦。你看它几乎拉回的幅度并不大啊、有没有？它拉回的幅度并不大，那甚至它距离前波高点也非常非常近。那像这个法人其实最近还是有在进驻嘛，对不对？你来看哦，哇，投信也来哦。那你看外资是很平均的，每天都在布局，所以 Tesla 供应链这两档 F 茂联还有和大，其实都可以做留意的动作，哦，可以做留意的动作。那当然，讲到电动车，其实国内还有一些，我认为还是值得你可以去留意的。因为电动车里面，当然除了有一些什么传动轴啊，或者是说什么齿轮啊、变速箱啊、安全气囊等等之外，你要了解到的就是它里面有一个特殊的东西叫做电池，哦，因为它要充电嘛。那充电的一个过程当中，电池的好坏就非常的重要。那电池里面又可以分成正极材料、负极材料，还有电解液。那其中正极材料的部分，大家可以留意这一档叫做美骑马，好，美骑马，你来看它的线型哦，有一点点整理大于完成，这个是季线。今天摸到季线之后，它稍微震荡一下。可是你看哦，电动车如果说用 Tesla 来看的话，它还没有赚钱嘛。可是你看哦，美骑马在上半年至少它赚了多少？0.9，0.9。哦，如果说第三、第四季，你如果说看它的营收哈，你看哦，7月份它算是恢复到成长的动能了。你看3月份是最高嘛，至少7月份的营收有出来，所以啊，它搞不好接下来它也是有机会的，美骑马的部分，因为它是电动车电池里面的正极材料。好，那在国内相关的做的并不多，所以这个是电动车第三档
可以去留意的。然后再来这一档叫做 FD 卡，短线它也算是有急涨的啦，短线有急涨，我把它变成这样子，这样算急涨啊，因为季线在往下，所以基本上你不用去做追高，因为毕竟这一档股票比较特殊的是一个月了解，但是你看这个叫营收，营收有出来7月份的营收有出来那这一档股票其实在这个润泰集团营业良，它其实也有它的一个这个持股，所以它在尹先生的部分，他也非常看好 FD 卡的一个未来的发展性，因为毕竟他在中国大陆有布局，中国大陆的一些公车要变成这个电动公车，其实都是他去做一个供应的一个动作。那后面只要它的营收有冲出来，达到了一个损益2平点，我说过这一档股票还在亏损，所以你介入的一些比例，当然不建议太高了。可是我觉得它非常具有中长线的一个想象力跟爆发力。你看，这是它刚上市的时候这样冲一段，然后呢，它不是崩跌式它算是一个中段性的一个整理。现在就等下降压力线的突破，当然第一次碰到季线，它会在震荡整理，后面只要大量越过，那配合去观察它的营收，我认为我们在过去跟大家讲说，电动车的这个产业后面其实是有机会的，因为这好比就是好像十几年前电子股刚刚在萌芽的时候，那种后面的一个族群性的扩散，或者是说一个产业从一点点慢慢的变化或变大，那你之前有懂得在10几年前去买鸿海、去买台积电，你都大赚。那电动车刚好就是类似在10几年前电子股刚刚萌芽的这个阶段。像刚才我跟大家介绍这一些电动车的一个相关的个股，其实你都可以留意，而且你只要把时间拉长的话，我认为应该都可以得到合理的报酬。这个是在电动车的部分。好，那最后一个阶段我要跟大家讲的就是中概股的部分这一档叫做 F 盛月它今天有一点点发动的迹象整理过后今天突破了只是它稍微有留一个上影线，稍微比较不理想。那明后天到下礼拜，它只要不要再回来，或者是说冲过这个上影线的部分，那代表它是有机会要发动的。那你来看F 盛月赚5.2块，赚5.2块，120块左右，大概本益比，如果说以10块钱来看，12倍不到12倍，所以它先发动，然后你再来看，这个叫 F 大洋，今天除权息，你把它还原权息，它已经过高了，那一样赚3.2块上半年，3.2块，大概如果说用66块来看的话，本益比大概也是只有11倍。所以今天很明显的，先从本益比低的 F 大洋、F 盛月做表态。当然，我们在节目中一直跟大家提及的2929的陶底，你会觉得说，今天好像不强。对，没有错，它不强。但是我说过的，我们都希望在股价还没有正式表态的时候，我们提醒大家，你不要认为说一时之间它没有涨，你就认为它后面没有机会。因为我今天跟大家讲的你来看，它上半年赚5.5块，坦白讲，用5.5块来估算它的话，它本益比是比较高一点。下半年我认为不是只有5.5块啦，它甚至6.5块、7.5块都有机会。我们就用保守的12块来看的话，12块它本益比大概13倍左右，它稍微比 F 大洋跟 F 盛月本益比高一点点。可是大家要去想想看它是做童装百货的，大陆在去年开始
这个单独2胎开始实施，今年年底应该有机会发酵，因为生育的人数会变多，所以，我们不要求短线。如果这些 F 股，其实我们从 F 生育、F 大洋在节目中也有介绍给大家，像类似这种股票，其实在中线的格局当中，也是你可以去做留意的动作。那当然，我们必须还是要提醒大家，就是说这个行情，我认为没有那么快结束啦。或许你会觉得说，已经起遮济啊嘛，对不？但是我跟你讲啊，这啦有救回来，加季线，拢是一个机会。当然，对于个股的部分，我们已经讲得很清楚，以鸿海为首的部分的电子股、瓶盖股。反向需求，这个我们有在布局。然后第二个部分就是电动车的部分，我们也积极的在布局。那第三个部分就是在 F 股的部分，这3个部分是我们接下来会去布局，甚至说我们已经手中有个股有这些股票。那如果说投资朋友对于我们的操作有兴趣，其实还是可以跟上我们脚步。那今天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们先进行到此，那我们明天再会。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